多坚持一会儿，呱唧，谢灵通，跟上我。我的老天爷呀，这些大块头比我想象的可要快多了！马上就要过去了，队长，那块大石头那里应该就远离河马的领地了。 那也是我们和呱唧会合的地方。队长，我的船舵掉了，动不了了。我们需要拖绳，得赶紧离开河马的领地。我可以用绷带来做一条。太好了，不过动作要快，河马冲过来了。哎呀，拖绳就位了，队长。那咱们就赶紧离开这儿吧。 呱唧，能收到吗？能，我这赶往会合地点，队长，你这边感受一下，我可是受够了。这下跑不了了吧？除非你能长翅膀飞走。好见你，伙计！哟，嘿嘿，再见啦！ 他们过来了，赶紧全速前进吧，队长！这些河马跑起来还挺快的。好热，我的天，难受。河马们在阳光下待得太久了，他们的皮肤被晒干了。他们好像很难受，我们不能这样丢下他们。同意，怎么办呢，皮医生？我知道一种东西可以舒缓干热的皮肤，泥巴。 你们又来找事了，对吧？尝尝我的厉害吧！知不知道你们惹的是谁？当然知道，一群又热又干的河马。不过别担心，我们是来帮助你们的。哦，太舒服了！哦，我喜欢泥巴，真舒服。大家感觉好些了吗？ 啊，好多了，太谢谢了！别客气，伙计们，下次再见到我的话，可别再像刚才那样追我了。抱歉，我们的领地一般不欢迎陌生人，不过你们几个算是贵宾了。那么，我们帮你凉快一下，作为回报吧。哦，我挂了。哎，你别说，感觉确实不错呢。 我也变成河马了。